论是滚筒手枪、子弹，还是火箭炮、大物资冲锋枪、AK-47，甚至连手榴弹都有。远看还真让人误以为是真的，做工精细的纸扎，通通都是要送给天道盟第三任盟主萧泽宏在阴间使用。丧礼习俗常见的纸扎文化，不再像以前只有大宅跟金童玉女，如今纸扎走的是精致路线，能够依照往生者量身打造。很真的、欸，比他比玩具还要真。你如果比真枪，那才是。啊，买这个都是要烧多少？几乎都是兄弟啊。对啊，也有遇过也是那个设计。整支枪几乎像真品，还可以滑套上膛。要分开哦。有啊，要分开做啊，枪可以拉。像是2018年天道盟太阳会的大哥李文展病逝，亲友还请人特制了7公尺高的豪华组座，还有纸扎的 M16 步枪、舞厅、银行、钻石楼等等。纸扎不止现代化、精致化，也讲究设计感。客户也是安排画的日期都画好了，这是要烧给祖先的，全部完整也要将近20万。20万，对，对，那制作大概一个半月吧。也有人专门想要烧独栋洋房给先人，橱窗放眼望去，摆满各式纸扎楼房，其中这一栋蓝顶的欧式洋房最为抢手，配有个人车库、电梯，还有游泳池，甚至还可以烧一台 Mac 给祖先。现代人对休闲娱乐可能会比较注重，所以我们也是比较强调说，房子的部分要有一些游泳池啊，还是温泉啊。3C 产品进步得很快，变成说我们要不断的去更新。打开包装，一台 Mac 充电线、插头、行动电源，整合包好好。如果往生者是个 3C 控，还有这个。右边是 iPhone， 左边是纸扎版的，外形几乎一样，甚至还有 iPhone X， 一样是全萤幕，没有 Home 键。传统的就是以纸纸开始做主体啊，纸纸那比较有技术性啊，哎，现在年轻人这一种也都会了，只要读美工的跟建筑的多少都会了。想让先人开心，创意也得跟上时代，就连多功能家电也纸扎化，网络上还出现铁板烧，现销新纸扎也变得新潮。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。